嘟啦古诗《登幽州台歌》，作者陈子昂。前不见古人，后不见来者，念天地之悠悠，独怆然而泪下。小朋友，我来给你讲讲这首诗的意思吧。这首诗啊，写诗人他直言敢谏，但没有被武则天所采纳，屡受打击，心情郁郁悲愤。诗写登上幽州的蓟北楼远眺，悲从中来，并以山河依旧，人物不同来抒发自己生不逢时的哀叹，语言奔放，富有感染力。